嘿嘿，呜呼！哇！哦，嘿嘿。 风大浪大的一天，那这也算稳定吗？也算稳定吧。你说渔获？水啊，水的话，一定的啊，因为它都是凹口啊。哦对。你要走水很难进来啊，它直接到旁边那里有。直接到四洞那边吧。对啊，它直接这样就过去了。那今天有望了。我看，我们从最前面石头开始钓啊。对啊。杆子很少。慢慢来啊，不急。东西放这边吗？啊？东西就放这边就好。带杆子跟捞网 A 沙桶。 然后这样带一只还是带两只？捞网吗？一只就好，互相支援啊。到钓点先做的事情就是先组捞网，因为你永远都不知道自己会，对，搞不好就是今天，就跟不要不信，原来是一样，不要不信邪。出发，捞网赢了。这个时候还有小臭肚啊，其实。
不用。他是怎样撞到我的钩子了？你也是很衰啊！来抢饵。看来水星真的来抢饵，被抓到啊！拿一个点站不了多久，一直退，很烦哦。去啊！脱钩，太扯了吧！就想给他跑掉。脱钩了，他送他啦！啊，我断钩，太扯，还可以断钩哦！你那是什么烂钩子？断的，那什么烂钩子？强大只吗？不小，应该也有1斤以上。套了！OK 吧 ？OK 啊。哦！掉了！哦，大麦嘞！我以为他妈的很粗嘞，吓到他，下去就定了，直接满空哦，吓死了！记录鱼要出水了。哦，来一把。不用啊。
嘿，呜呼！好，去帮你拿包网。小心小心小心！啊 ，OK。等一下啊！哎，干，挂到了。记录记录，这是我的记录了。真的吗？对吧？这是我的记录了。好，来给你。那你要解一下。我刚刚那超沉的啦。打那么多，我把它吐了。好，你等下自己写。好。舒服。每天做这么多的还不多了。